轴承坏了，别着急换。事实上，70%的轴承故障可通过早期修复避免，而轴承修复成本仅为更换的20%到50%，省下80%停机时间。这就是轴承修复的意义。当轴承出现轻微磨损、表面划痕或局部损伤时，即磨损深度没有达到疲劳层，不影响性能和运行时，可以通过修复延长使用寿命。常见的轴承修复技术包括高分子复合材料修复、激光熔复、电刷镀、热喷涂、传统堆焊等。这些方法通过使用高分子复合材料、金属合金、陶瓷粉末、专用焊丝等材料，可以做到高效修复，让轴承重获生机。但如果内外圈保持架和滚珠任意一处出现了大面积磨损及裂纹，或出现材料剥离、过热变色以及有如变的，这轴承就不能用了，需要及时更换。选择合适的修复方法、材料和设备，不仅能延长轴承寿命，还能大幅降低维护成本。如果你对轴承修复有更多疑问或需要技术支持，请随时联系让云科技，我们将竭诚为你服务。让云科技让轴承运动更科学。